嗨，你们好啊！今天游戏更新了《全息宇宙冒险》，这个里面有什么太空模拟战啊？然后这个对战有分阶段嘛？现在还没有到，好像是阶段到了之后可以攻击，然后还有这友情客串啊什么的。然后里面的话呢，还有这个地方，哦，可以按一点钻石举办一点派对。然后接下来有这个积分之后呢，你有这个可以去换，它有分两种，像我们这个有130了。130有什么？有锁头啊，身心卡，这致命弹头，这攻击的，还有杰诺斯碎片，我这先换个两片好了。然后这还可以刷新这个地方，头像框啊，招募券啊什么的。哎，啊，这个是谁的啊？哦，洗练的道具，狗狗侠的觉醒石。OK， 那我们今天上来这个游戏呢，还是一样老样子，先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杰诺斯。目前到了362,000的攻击力，这里的话目前还没有专属武器，明天就出来了。OK， 那好了之后再看看有没有什么可以强化的。这个好像可以105级的样子了，104还105忘掉了，看一下，104级。好了，230万战地，走了，我们去 PK 场了。杰诺斯也越来越强了，明天专属武器就登场了。今天在网上打一下，220万。棒球棍没有萨加德，这昨天可能是没打下来，再打一次看看好了。今天又变更强了，速度很快，这比假面都快。假面穿的速度装还没有我的杰诺斯快，我杰诺斯练的太多了。1760万，棒球棍跟 King 前面三只，昨天好像是没打赢。棒球棍有烧。乘以5，再给他扣一点血，引爆，还有乘以4、乘以3，哇，这一波没有能够拿下来，换他了，这一回来可能不得了了，看来我们攻击力要越战3倍的话，他这个数值还是写好的，你没有办法越战那么多的 UR 角色，三次是打不下来。杰诺斯都倒了，这没得看了，倒掉了。好，我们换一个对手，越来越强了。这可能要搭配弗雷姆的话，有可能有点机会。想笑，怎么每次都遇到这种昵称？想笑 ，UR 的角色不少，4只 UR， 哇，这这么厉害。4只大概是可以打掉，我们也顶多打掉4只，应该是留2只。龙卷好像比较脆皮哦。白内障乘以5，1000万乘以3，一直先飞了。龙卷乘以4，又爆了，最后一条血，倒了3只。哇哇哇哇哇哇哇！要赢了，一个人单挑4个现实角色啊，要击败4个现实角色了，还是 UR 的，我的天！只要这一发我们能够撑下来，我们就赢了。可是这个战力有点高，还好，结果他龙卷练度不够。杰诺斯还活着，还有一口气，立场还没有上到，那这场应该是赢了，血条还是少喽。哇，一个打4只啊！你要练度够跟练度不够，角色有没有玩好呢？在这个地方看的就很清楚了。400万 King 的话不看了，看过了，1000万啊！1000万的一般角色超越一切，1300万比我们高1000万，越战1000万啊！哇！没有他的索尼克快，不过杰诺斯也是飞起来了，搞不好可以出招。杰诺斯一刀一斩，哇，2800万，没有办法飞了，好可惜。这个他触发了追击，我们再打一场看看好了。侠盗侠刚好放在后面的另外一边。杰诺斯又来了，啊，索尼克才对，不是杰诺斯，还是倒了。好嘞，我们换下一个对手，走，看一下有没有比较厉害一点的。600万，锤柳600万。之前你们有些人觉得打不太赢，其实是打得赢了。锤柳的话，现在这场他可能要输了，因为我们的攻击力之前打锤柳可能是30万整，现在36万。你第一下过去，锤柳的血就飘掉了。
然后他马上开步去之后，我们还有一个追击，引爆完了之后再一个追击。不过这一次灼烧竟然没有上到，不过他也开步去了，剩下一管血了，他步去也开了。哇，这次可能可惜了，6600万还是没有能够抓掉。一瞬间，他这有步区，我们打不下来。700万的弗雷姆哎，还有杰诺斯啊，这个我们速度要比他快，有可能吗？没有，他温德又起来了，两只灼烧的，一下640万，他换狂人了。哎呦，这个追击打得漂亮，先给他烧了一下，他这个核心不强。搞个晕眩，核心不强，凤凰男也是追击，啊，狂人的杰诺斯还能不能动呢？他这里面扣血呢，要不要爆了呢？弗雷姆先来了，如果我们拿弗雷姆又会是什么样子呢？对面刚好有一只弗雷姆，前面雷光原是倒掉了，哇哇哇哇哇，他也快倒了。再看一次好了，好不好？这打一次我觉得不够准，再看一次。他刚刚后面剩一点点血，我们伤害如果再堆高一点就好了。有点可惜，感觉弗雷姆进来好像是强了一点，就是说你不用乔泽这种东西，对吧？你可以多放一个厉害一点的弗雷姆，但实质上面应该是跟乔泽搭配在一起，你顶多是强一点，强不到哪去。这很显然是这样子，杰诺斯还是真的算是主角。你只有放一只弗雷姆，以前的影片我们就看过了，他起不来，他没有做引爆，他是给你烧了之后也是一样，爆的比较慢了。所以两个比起来，杰诺斯还是略胜一筹，还是倒了，这张血扣了两道，但是没有飞。好嘞，我们换一批，明天专属武器拿出来，把他打下来。现在这个对手越来越强了，这个队员越来越强了，400多名越来越强了。专属性拿了之后，慢慢我们也去健检看一下账号，690万。这个打看看好了，700万的战力。带狗狗侠，刚刚的活动就有狗狗侠专属性，怎么又是带蛇女？都在提波罗斯，波罗斯成长之前就给他飞掉，还有一个甲虫。哎呦，甲虫会不会扣很快？又反伤15条血，14条血，还好14条，这波罗斯8条，我们要飞来不及，看起来是来不及。这里还没有打完，还送你一个晕眩，没有晕到邦普，有扣了，没有掉。哇哇哇哇！我们也要飞了，这打不下来哦。多一个豪杰就差那么多啊！豪杰是飞的，不过差很多。就但是说明这个对手已经越来越强了，我们顶多再往上爬一点。原子武士600万 ，OK， 打原子武士的看看吧。第一下应该可以撑起来。我发现了，有普罗斯核心的队伍啊，我们不公平啊，我们打不太下来普罗斯。普罗斯核心还是没有办法这样子玩。所以这核心角色多重要，对不对？玩这游戏那么久了，你不抽核心，没核心的带40只限制角色都飞了。话才刚说，这一波是想靠回来，是不是？陈一武又来了，又来了。我这次还好，龙卷来了。他波洛斯是灼烧刚刚少上了一点，血势目前是最多。哇哇哇哇哇！他动起来了，还要再撑一波，这次可能没了，这太痛了。这个对手的话有机会啊，这个留着吧，留专属武器吧，这个再打一次吧，这个400多万，这个再打一次好了。 我感觉他是有机会拿专属武器，可以打飞了。他这个普罗斯我确定是玩了一拍，这原子武士的话怎么没有倒那么厉害。好，又换我们300、700万，没有倒个烧起来，后面先倒了，这次不要再慢一拍了，也上到了乘以五。原子武士好像少上了一下，原子武士血条这次还有，就看他这一发攻击完的扣多少了。普罗斯有没有？普罗斯快倒了，快倒了！哎呀，就差这么一点点。哎呦，普罗斯还是有了，
这拿专属武器他恐怕是飞了。500万，我们专属武器到时候拿了再回来。我们先去，明天去打那个对手了。我先去工会一趟，工会还有可能还有厉害的，上次打输的，稍微看一下怎么回事。雨下的告白，这什么的？2000万、300万、5000万，那工会都战力都很高。这个480万，优雅士兵。上次这个可能没赢，这次应该是要赢了。我们上次来的时候是100多万嘛，我都还记得。上次打不赢的，这次就靠回来了。白内障什么的撑不下来了。杰诺斯这样看就很清楚了。崩普盾牌跟刚刚那个普洛斯还是差了很多。这个温德七条直接挂到零了，要倒了要倒了。第二下没中，小辣椒先飞了吗？还没有飞，这次没飞倒了。完全是秒杀。好，我们再打最后两场，明天去拿专属武器。这个呢，700万，三头也给他打下去了。那天是连按他都不敢按，因为有看到武士嘛。但是今天不大一样，这一头没有刚刚那个普罗斯强。1100万，这原子武士电度比较高，15管血，哇，19管血的原子武士哦。我天，没有烧到。第二下也没有烧到，先给你伺候了。这可能是有点难，没有办法。想起来了，那天这个有打，说他很厚，还是太强了，还是太强。好嘞，我们进行今天最后一场战斗，看一下什么东西。400万，695万，这个是刚刚那个吗？这个呢，过来。好，这还有杰诺斯啊，他这个杰诺斯速度没有那么快，他是压尾了。那你没有攻击的话，你被动也晚了。我们这一场目标把杰诺斯拆下来吧，拆不下来明天拿武器一样，先目标拆下来。我觉得是有机会，他这杰诺斯可能会爆，你看很夸张，你先出手就谁赢了，你后手流还是一样哦。哇，这原子武士，我的天，我好像快倒了，哇，差一点点。明天这个也是一样，明天来解决，过来，明天过来跟竞技场两个给他打一打。好，然后看看我有什么东西哈，装备合成一个，哇，不好。然后专属武器，什么格洛里巴斯啊，炎力怪啊，你觉得哪个更好呢？我觉得拿这个好了。炎力怪的专属武器，这里还有一个，这个的话我们就拿豪杰的武道符，到时候给豪杰上来减伤一下，好不好？然后寻宝大作战活动，黑骏291下线之前呢，看看有什么东西还可以用，这个打看看好了。哇，它又限定了，只能用这些角色的。哇，但是伤害是没有办法起不来，跳过看一下。给一个弹头，还有飞啊，这个好像是要有的话去攻击那个飞船嘛，我记得啊，点它嘛，然后给它按这个嘛，这个是可以强化，我们把飞船弄得更强嘛，应该是这样子啊。 OK， 给它弄一弄。好啦，那么今天的影片呢比较乏味一点，不过明天可以看到专属器，明天记得回来看一下。今天明天把专属器拿了，我们就先去进检了，好不好？我是狂人，大家拜拜，祝福你们有个美好的一天，我们明天再见了。这还送什么啊？这5周年也领完了，大同小异啊，这个漆还有送碎片啊。好了，拜拜。有没有碎片？一个，这个最近两次都是只有少一个碎片，都是这样子。哇，一个超狠的，一个都不给耶，碎片好慢哦。13，真的是跑好慢。